家好，我是喬安。今天我想跟大家分析一下，從 NIV 拿到綠卡之後，申請人想通過快速入籍通道獲得澳洲的國籍，並且申請澳洲的護照這個路徑。那首先呢，申請澳洲護照之前呢，你必須要先申請到澳洲的 citizenship， 所以呢是綠卡 permanent visa。citizenship passport 這樣一個節奏哈，它並不是說 permanent visa 和 passport 一個直接通道，它是要它需要 permanent visa citizenship passport。好，我們今天主要是說 citizenship 的快速入籍的方案。通常情況下，正常的方案是申請人在拿到綠卡之後的時間裡面，他在4年的居住裡面，他滿足大部分時间是3年的居住時間，也就是在4年裡面，在你申請 citizenship 在申請國籍入籍之前的4年時間裡，你要住滿3年，並且在最後的這個12個月裡面，你要住滿9月份的時間。好，2個條件，第一個條件是在申請之前的4年裡面，你必須要住滿3年，超過3年。並且在申請的12個月之前，你要住滿9個月。當然，我們最重要是你要持有綠卡超過1年。那麼也就是說，這個4年裡面，你的有效簽證不一定是綠卡，你的有效簽證不一定是 permanent visa， 也可以是這個情況。申請人過去一直在澳洲留學讀書，然後呢，他在這一年呢獲得了澳洲的 NIV 博士畢業生。畢業生之後呢，他獲得了畢業那一年，他就獲得 NIV permanent visa。那麼他過去的2年裡面都在澳洲念書，其實他第4年，也就是說他拿到綠卡的第1年之後，他就可以申請入籍啦。因為這有效的4年裡面的时間是他持有有效的簽證，這個簽證有效的簽證可以是學生簽證，可以是旅遊簽證，可以是陪讀簽證，只要是有效的簽證，它4年時間都被計算在內。當然，对於境外的申請来說，就是你拿到綠卡那一刻，你是過去4年一直都沒有在澳洲居住，那麼你的時間就是從你入境的那一天開始。因为入境的那一天開始，你的名字叫 resident， 就是 resident 是什麼意思？你居住持有有效簽證，在澳洲居住的第1天算起是 resident。好，這個問題是常規都是這麼做的，就是說你需要4年之內滿足3年，並且你最後1年需要居住超過9個月的時間啊。當然這種情況下都是常規。那麼有很多最近諮詢說，我們怎麼樣子快速入籍的方式啊？有幾種方案的快速入籍方式。第一個當然是 Distinguished Talent Visa 下面的一個方式。如果申請人他是一個 performer， 他是一個 footballer， 他需要代表澳洲去國外參賽，他希望拿着澳洲的國籍去國外參賽，那麼這種情況是特殊通道，是可以直接申請入籍的。就是直接申請入籍意思是什麼？申請只要入境了，他完全不需要符合這個居住條件。這個居住條件可以是1天，可以是1年，可以是1個月，不需要說4年之內住滿3年之類的這個問題他只要入境第1天，原則上都可以申請。就是說，它代表是在 World Stage 參賽這是第一個。第二個，如果申請人是在跟有澳洲 AXX 上市公司有擔任職位，有代表澳洲的利益，這種申請人也是可以的，並不是說注意獲得 NIV 的申請人自動獲得快速入籍的方案，並沒有自動獲得NIV 是你符合 NIV 拿到綠卡了，或者 Global Talent 拿到綠卡，858簽證拿到綠卡，或者124拿到綠卡，這是一個綠卡，你符合這個簽證條款。但是入籍你還要符合入籍的條款，它並不是自動的，只不過申請如果是858這樣類似的簽證下批，124類似簽證下批的申請人就會得到優先評級這是肯定的它就是信任的機制不一樣，就這麼說吧信任的機制不一樣，對你的信任，你說858出來的，那麼對你的信任機制就非常之高了我們現在重點討論是，有一些小孩到澳洲來說展示了一些很好的天賦，特別是我們華人乒乓球打得非常好在自己裡面一來
本來是校队來了，就可能參加國家隊的水平了。那麼這種小孩的話呢，已經在自己在家鄉裡面參加很多比賽，來了之後呢，俱樂部就非常開心說，你趕緊來我們呢，我们希望你以後進國家队啊，代表我们澳洲參賽。這種小孩子的話，我們申請過成功的小孩哈，他來了大概3個月時間，我們就幫他申請到citizenship 了啊。就因為呢，這小孩呢，他在比如說在香港，他打得非常好，但當然我們國內申請可能打得比這更好，是不是？乒乓球之類的。那這樣子的話呢，並不是說小孩要進入國家隊之後才申請快速入籍通道，因為本身進入國家隊的前提是 citizen。那麼教練說，我覺得你的水平已經到了國家隊水平，但是我要給你推薦國家隊的話呢，你需要一個 citizen， 你需要 citizen 才可以过國家隊。那麼小孩水平已經到了水平國家水平，但是他不能進去，這個入籍與否就代表他作為運動員一個職業生涯一個非常關鍵的 milestone。這時候呢，我們會考慮小孩的基本利益哈，這裡啊，所有這個入籍要考慮到澳洲利益。這個小孩他已經到了國家隊水平，但是因為他入籍不能入籍的原因，他現在不能進入國家隊。那這個時候呢，就可以用快速入籍的方案呢，幫孩子拿到簽證。當然也有一些拿到入籍紙哈，然後他就是可以申請護照了，對不對？那有小孩呢，他不一定參加乒乓球，可以是數學競賽。那數學競賽有時候呢也是如此的。那麼去申報這個國家的時候呢，大家都要說那小孩是哪個 citizen， 對吧？如果你持有的 citizenship 呢，並不是澳洲的 citizenship， 那你說是不是會有對學校來說哈，對學校或者對機構來說，他仍希望是 citizen 出去的，並且還有一些行業，比如說小孩子他可能申請某一個課程，他需要有 citizenship 的這個條件，比如說他申請一個 AI lab， 這個 lab 裡面呢，他 funding 是需要所有的人呢都需要 citizenship， 比如說這就是小孩子在技術行業呢有貢獻，這些都是快速的通道。原則上來說，我們會偏向小孩子，就是未滿18周歲的小孩子，快速入籍的通道是非常之明顯的。因為呢，他個人成長是不可估量的，對吧？他不可估量，所以呢，移民局對他是優待的，優先考慮的。當然也有成人是通過這種方案來入籍，但是我一直在強調，並不是說你拿到了858 NIV 或者 Global Talent， 它自動獲得快速入籍的通道。特別是申請人，很多申請人我需要糾正一個：如果你一天都沒有入籍，你是不可能入籍的。你入籍的當下必須要在澳洲，並且你需要證明你以後是一定會回澳洲居住。如果你入籍的願望是我拿了一個國籍就跑了，這件事情這是不可能的。入籍是你要成為一個澳洲公民，要為澳洲做貢獻，你的居住是一個非常重要條件。當然有些申請人，比如說他可能要去海上石油作業，對吧？那他呢需要這種情況下的話呢，他可能因為工作的原因，他不可能回到澳洲來，他工作的場景就在海外，是吧？那這種情況下有沒有獲得快速入籍通道？也有。這個工作的本身，如果在海外石油那個行業做的工作的話，它本身的話呢，就需要你是一個澳洲的 citizen， 因為他注意到它是一個 security 的問題，他需要 security clearance， 這個時候他需要成為澳洲國籍。這種為了在澳洲這樣子的一個海外油田工作的工程師啊，這樣的申請人也有快速入籍的通道。好，今天分享的快速通道的路徑，如果大家有任何疑問的話，可以直接私信我們，跟我們來諮詢。